什么溶剂啊那种味道，它是酒精的，啊，不会什么丙酮啦，那种很臭的那个味道，不会。平常有没有人买这个来写？可以啊，如果你家里有什么想要写上去啊，可以写。我刚刚说的木材、铁、塑胶、玻璃啊、布，什么都可以写。哎，正好。这个今天我们没有买这个纸，顺便就赚到这么棒的钱。哎，根本没有帮我拿下来啊！左边。这边。我要写山珍海味线。哦，山珍海味。对。山珍海味。嗯。山珍海味。感恩好。这山珍海味刚刚已经解释过，所以我就不用多解释了，我是写啊。对啊，逐年拢摕出来摆，即个逐年就过年摕出来摆啊，摆啦是摆，差钱差足多。白。嘿啦，摆好话过年才有喜气。恁那个乌起来，家己写就好啊咧。简单的 OK。简单啊，我是简单学的，哪有困难？我也无唱播啊。无简单，写了皮皮错。这是写一边嘛啊。要狂的真好食。山珍海味。这很多同学看很多年了，不会写吗？写是一定一样，写出来无共样。皮皮错，逐只拢咧准啊，鸟虫转。是啊，有鸟虫的，没啦，就算它会有点抖也没关系啊，就是反正就是多写。而是这字体这个也有年年都有进化。有可能。我记得我以前抽了那个山海味，好像字体跟这个有一点不太一样。是真的啊，当然了。我们每个人都在超越自己。我也不能够不变啊，不能一成不变。山珍海味。那老师刚刚忘了那个有一张毛边纸吧？顺便跟你们分享丁酉怎么写啊？你们都想要写丁酉这么？老师上个礼拜有讲。啊，真的啊。好。它是这个酉就是我们说的酒瓶啊，酒瓶啊，酒瓶有很多的形状。那有些呢是一个，有些是两个哈，然后有时候是这样子拉下来，单纯的一个，有时候呢是这样子拉过来，什么都有，这都是酒瓶的样子。那总之它是酒瓶，有时候还可以写成这样哦。所以我们就把它变成国字的时候呢，有时候会写成这样。那草书是把这个地方竖画把它去掉，草书，所以其实变成这样，很奇怪的感觉。就是草书了，我现在说的草书嘛，啊，我们班还没有学草书，啊，对，我想跟
慢慢跟我们这些，因为旧生比较多，我们可能在下学期开始，可以渐渐的把草书的符号那个符号表啊，一点点的跟你们做通识，这样慢慢进入。这样我们写的比较多的人会想说，我可能也要砍书，你要寻旧，慢慢要加上草书，然后篆书也慢慢加进来。你们总是看老师写，老师这个要下，往不要下，就会精啊，所以也要慢慢让你们知道那个说文解字的部首，篆书的部首。啊，这两个我们都，其他班都在实施啊，只有我们班还没有。啊，所以慢慢会加进来。那草书怎么写？看好了啊，安呢，高起来，定来，简单的啊，就把它背起来。这个就是有。啊，钉的话其实就可以这样子就好了，因为它是古代的铜钉嘛。马龙安呢，马龙个实心马龙安呢，啊，然后到那个后来的时候变成这样，后来的时候变成这样。就现在看到的钉，然后这个汉篆的时候啊，它写成这样，超漂亮的，密密麻麻对不对？可以感受到就是那个钉子的那个上方，那个这些所在了，这段地这类网状啊呢，有这样这种感觉。一直闪。很漂亮。老师常常写这个钉，啊，所以你们就慢慢知道，老师要把钉有。将来乱写的时候，这些都会可能出现。不要害怕，这叫丁酉，明年是丁酉年。好，丁酉，山珍海味。在另外一个班同学看我说：“老师，这边的在后下。”我讲大概不是拢安呢，就是这个弹性很好，是因为毛笔的关系。老师的手当然有点关系了。总之，这个都是工欲善其事嘛，你要找到好的笔。荤素不拘，刚刚讲过了哈。香菇啊，昆布也是山珍海味。好，这个给你们抽奖。用一般的墨汁写是较打较慢，是有的纸袂写。主要不是啦，一般墨汁，因为除非你是宣纸红色的，没有任何的图案，那我认为可以写上去。但是它没有像这个那么亮，你知道它这个有一点，好像这个没有，比这个没有，无气，有的所在会开气。模糊啦，还有它的图案呢会透上来。啊，这个是它比较难看的地方。写完了就帮我盖着哈，你看再换另外一部分。等一下还有鸡年的，新春如意，新是用斧头去砍这个砍柴了哈，斧头去砍柴。放这边。啊，对，我的话等一下把它收起来哈，然后你们要抽奖的就把它张贴上去，把它怎么说把它交换就对了啊。这是斧头。这是箭头，这个就是斧头最锐利的地方，啊，有点像我们所熟知的。这里就是这个地方，这个就是斧头的本身，这就是那个柄，后来变成这样子，好吧？这个熊来的时候在啊，现在变成这样，那它有时候不行。啊，都可以的。那这个是芽，一个芽呢从这个土地上的冒出来，这个土地。啊，老师都教过你们篆书这样写，用毛笔能覆盖过去，很有厚度。那就春天的时候呢，大地的这些草，慢慢的从土里面长出来，挣扎，啊，很困难的从。很有生命力的长出来，那是春天的春。这个是儒啊，就左边的是一个人啊在说话，右边这是一个女性的女啊，她在
啊，他的双手呢放在膝盖这边，啊，这是他的整个身体。这是另外一个写法，汉译的写法。然后义呢，就是上面是个音嘛，底下是这个心哈，就是心意的意思，这大概没有什么。心音就是义了，没有什么太大的难懂。新春如意，这个大家都很喜欢啊。你看，很顺吧？超好玩的啊！丁酉鸡年，新春如意。哟，好事。来，50几张。电话号。毛笔要这样扭着拿过来，然后后面会收，它自己会收起来，啊，摩擦力就会出来了。啊，这样厚厚的，那个造型啊、线条都会显得很耐看。10、20、30，所以续就是30年。齐，蹦低了哈。上面不一定要那个线哦，这样也可以了。双手。这是一种，另外一种就是把它写成有一个平台上的平台上仓，这样50其仓。丁酉正月，50其仓。来，开门大吉，最后一张嘛哈。这个大吉的大，老师写的很可爱啊，你可以模仿。上面是一个门，然后重复2次，所以是开门啊，比较容易是这么看的。那上面是上面的梁，这左右的这个门的左右两边的那个也是那个梁，这是横的梁，这直的，对不对？啊，这应该不是很难。我刚刚写了2个桌子的凹处。对，刚刚帮国珍大哥写的那张纸呢，是这次我去
杭州4月的时候买回来的纸。现在大陆应该还在卖。开门大，青菜味了啊。好，吉祥开心。想想刚刚有什么问题？这是门的另外一个写法。刚好跟这个羊这个冲下来这里呢，互相的穿插流浪。好，把这个两只手往外搬开，把门把它打开。把心往外。这样。那这里很窄啊，老师就把你改成这样，这样就可以呼应这个空白这里。然后这个很宽嘛，就把它写宽大一点。好，这是我写字的方法。有空间就利用，没空间就就想办法应变。那因为你看它是有一个纵线的那个行气，也不是没有。这宽，这就写窄窄的。好，来写今年的鸡啦，是这个吗？这是刚写过的，不是哈。大家，你们看得懂吗？叫有机，有没有的有？好，这叫的鸡，有机。为了气势，我要站起来。我们先写鸡了啊，先写鸡。嘴巴，奇怪。
有啊，这有。这边是鸡的身体啊，另外一边。很简单吧？你背起来。然后这边比较空了，所以我落款改在这里。啊。丁有机，这样就好了，不要写太多。鸡的草数可以，机会的鸡的草数可以这样写。噔噔，然后底下一个成功的成，来一个来，一个来。丁有机，然后丁有机，好，签名签这儿。对，两种有机的，一种是我们生活要有机，不要套用。有机就生生不息。另外一种就是现在我们吃的东西，啊，有些基因改造，那你就尽量找这个比较好一点的。那好多哦，寻找机会也是有机嘛啊，有转机也是有机，随便你怎么想，它对每个人定义都不一样。生机勃勃，放这里啊，等一下拿一张那个，生机勃勃，这是经文。那生就是在土上呢长的草，啊，这是生。这是生啊，然后有。这样就好了。那帛呢比较好玩，帛的话就是这上面是风，风上次老师大约讲过。风，风的意思是说，这个植物的幼苗，他们古代都会建城嘛，建都市，然后要把幼苗呢搬过去，啊，从那个苗圃搬过去再种，对不对？在移栽的当中呢，要把根呢用土包好。然后用这个蚕丝布呢，把水包进去。它移栽过程当中长得很好的就是风，长得不好的就是锤，有没有？安尼啊，生那无好势，安尼要死不死的，这叫锤。那风跟锤是一个相对的，啊，那现在在风的底下呢，再加上一株草，说他们所说的这个长得很好，就是指草，草长得非常的薄，所以。它这个地方是个口，加上这个不小心就变成了儿子的字嘞，就这个字啊，这个字是这么来的，这上面其实是根被这个土还有水包着，然后底下是草，就现在变成儿子的字，啊，这帛的本字哦，好玩吧？那因为我重复2次，所以我点2点哦，横向的，好，那这个洞我穿它进来。
经文是把它画下来啊，然后这个草呢再拉过来，不小心就真的变成纸。生机勃勃，哎，这张还不错哎，我们赚到了。丁酉，生机勃勃。签名签这儿，签这儿。好，这样废话不多说，生机勃勃。开几张？ 7张还有3张。还有3张，多好扫丁。扫丁对啊。这个是另外一个生机勃勃了，生机勃勃。然后，我好像少带一张哦，为什么感觉我少带一张？我在这里。那这个生机勃勃就不要写啊。这张我蛮喜欢的，昨天临时想到的，一鸣惊人。我老婆很喜欢这张。它这个“惊”就是一个那个狗嘛，苟且的苟。在这边呢，这个。就是一个奴隶啊，被少数民族的奴隶被抓到以后。跪在那里，恭敬的跪在那里啊，然后这边加了一个马，就当做是惊，马被惊吓到了那个惊啊，所以这是一匹马。那我们把这个尾巴，马的尾巴跟人的这里呢，就并列，变成1、2、3、4，然后它远远看起来就有个斜向性的连接，跟我们讲三门七那个一样。那所以远远看都造型是很一致的，啊，那鸣就是一个口。一只鸟在鸣叫，上面多加个一，所以是一鸣惊人。这样啊，这是鸡年嘛，然后一鸣惊人。那口味对，一般我们写鸣啊，那口是在左边。我现在是写的甲骨，甲骨是左右无别。都一样。对，左右无别了。这是甲骨文的通例是左右无别。这跟他们当初在刊刻的时候，是从那个千里目，然后两边呢刊刻的时候做一个核心，这个叫千里目。从千里目去对，这边呢要写卜卦什么内容，然后这边要写卜卦的结果，然后另外一边要检验啊，然后反正很多都对称的，所以有时候刻字是刻在这边，刻在这边，它会颠倒，左右颠倒。互换，这叫左右无别，跟他们看课的模式有关系。好，再帮我倒一点墨，好，够了。这是鸣啊，那我们先写一，这一我写小一点。这样，一鸣惊，然后这是马，然后这个角，瘦瘦的，这是鬃毛，这是一个羌族奴隶俘虏被抓到以后，恭敬的跪。这是有典故的，那个楚庄王的故事。前面是那个一飞冲天嘛，再来这一鸣惊人。
我们现在当然有它的很多的含义在了，包括用典啊，用典故。另外一个就是对鸡年的鸡的那个一叫，它就天明了，对不对？主要就是说，像星云他有写这个鸣声天晓，星云今年好像写鸣声天晓。那这个鸣呢，实际上来自这个鸣嘛，这个鸡叫，天亮嘛，那他把这个改成名字的名，就针对给那些建佛光大学捐钱那些那个信众啊，就给他们一些牌子，上面是书法字，啊，这是鸣声天晓。好。一灯差3寸，步步高升。这个也是我昨天想出来的啊、不高深的。就是针对刚刚说的那个鸣声天晓，我也写了一个啊，鸣声天晓。那鸣就是古代在祭祀的时候呢，晚上有时候也要祭祀，然后呢，因为他们把篝火熄灭之后，要彼此啊，这是爷爷带孙子啊，这个爸爸带儿子要回去，可是找不到对方，他就要在黑暗中，这夕就是指黄昏黑暗，然后叫对方的名字。全雄说哟，这样就知道在哪里，就可以找到对方。那叫呼其名，在傍晚夜晚很黑的时候呼其名，这样就能够知道对方在哪里。这是名。声的话，这边是一个磬，各位知道磬吗？磬就是古代一种很特别用石头啊去做出来一片这个乐器，然后它的大小一片一片的不一样，有时候比较小片。有些比较薄，有时候更小片，然后这样吊起来，那敲击的时候会有晕的，那个石头的音的那个音韵，跟钟的声音不大一样，它比较沉，石头的声嘛，所以才叫金石之声，啊，磬就是石，然后这个钟呢就是金，就叫金石，来自于敲钟跟敲磬，这样这个典故哦，所以这个就是一个磬，旁边是耳朵。就耳朵听到敲击磬石的声音，这叫做声。啊，后来这边又加上一个敲击的那个拿个棒子在敲击的时候的这个书，有没有？这是后来加的，这是鸣声的声。天刚讲过了。那小的话是一个日，再一个爻，爻比较特别。他说2座山，这2座山呢不高，多么不高呢？好像人一样的平卧在那里的。平卧在大地的山，就比较属于丘陵地，比较没有那么高的山，那叫做爻。小土这样。叫做爻，就是讲迄山势无足悬的啦，海拔没有很高，连绵不断的那种山，那叫做爻。那现在呢，旁边加了日，就代表一个形声字，就是因为它地势比较低嘛，各位可以想象得到，如果我们住在平面，平地，然后那个山很高。当你要见到山、看到太阳的时候，已经搞不好快要10点了，对不对？可是如果山势很低的时候，尤其在海边，我们每次都台湾最早过年看到的那个清晨的时间，太阳是在哪里？一定是在海边，这样懂吗？所以这个地势不太高的山，比较容易看到天快亮的太阳日出，这叫做晓，啊，这样很容易懂。我们把它写鸣声天晓。这应该是要给谁啊？给那个考联考的啊，这些孩子们，他们会最需要啊。这是耳朵，天。小，这个日，2座山，不太高的，然后平卧在跟人一样的平卧在大地。
名声天小，容易哦。这就是老师已经昨天把它找出来的啊、觉得应该很棒的。名声天小，最后一章，有一些店啊，有一些人啊，或者是平常都受到很多朋友亲戚的照顾，希望在过年的时候感谢大家，就写鸣谢，鸣谢哈。那这个鸣就是我们说的跟那个金部的鸣同音，用那个鸣啊，鸣谢。谢是一个射箭的射了，再一个言呐、语言的言，啊，就当做那个射是个形声字。啊，这个老师刚刚写过了一次，那个名，本来还有另外一个喜，后来我觉得这个行，啊，好像还可以，所以就用了。你知道老师在写这字都很活哈，有时候这样变，有时候那样变，是因为知道它的原理，不会害怕。啊，这是剑，弓，应该都弓。有爱啊。如果对。然后呢，这是一个言，言就说话，舌头吐出来的。名谢，我把谢写大，名写小，这样写有点太一半一半对比不，对称不好看，我把它改了。这写名谢，丁酉。那老师签名。这样。跟上次的那个方形是10张啊。哦，那爬山了。步步高升的啊。爬山。我的签名啊，没见过、啊，没见过、啊、老师的签名。我在26岁的时候，发现我的狼跟我的那个姓都有一个耳朵旁，我就开始把签名改成这样了。陈一郎，后面耳朵。然后因为很常用嘛，用久就开始就有人说，哎，这好像一个脸哦，就渐渐把这个耳朵改成鼻子，然后把这个地方篆书，这是一个古代的墓穴的通道，墓穴的通道，通风良好啊。然后呢，这是东，这东啊，东就是古代的那个那种布棍。所以人家出去办事情的时候要带行李的，这是行李的布棍，然后再把它合在一起，然后这个弯度配合这个弯度，这个当鼻子，后来就把它两个就干脆写成这样，加上眼珠，
根据配合，看它放在什么地方，在这里眼睛就瞪到那边去，久了就变成我现在的符号。这个中间呢就这样子，配合这个弧线微笑，变成我的前面。从这个10来岁发现，一直到26岁，感悟到，再发展，变成这样。所以人都是要自己发展的，摸把包啊，要深刻，就可以很好玩。啊。